说到比尔盖茨，你能想到什么？创立微软，世界首富，撒钱做慈善，有钱，有钱，还是有钱。2020年，比尔盖茨仍以980亿美元位列福布斯富豪榜的第2位。就算你定个小目标，一年先挣1个亿人民币，也需要大约6900年才能跟比尔盖茨比肩。但是你见过这样的比尔盖茨吗？ This is a container of human feces. 其实从2011年开始，比尔盖茨就在思考如何处理全球的屎。比尔盖茨这样一个顶级富豪，为什么和屎过不去呢？起初，比尔盖茨并没有关注到屎。盖茨基金会对非洲的援助是提供电脑，但是收效甚微。直到有一天，比尔盖茨夫妇看到了一篇报道，在第三世界，水依旧是致命的，每年约有52.5万名5岁以下儿童死于腹泻病，这让比尔盖茨夫妇非常震惊。腹泻病完全是可以预防和治疗的，但对于贫困地区的儿童来说，这却是致命的。腹泻病由多种细菌、病毒和寄生虫引起，主要由于食品和水源污染。2017年，全球仍有7.8亿人无法获得干净的饮用水，25亿人缺乏正常的卫生条件。比尔盖茨夫妇想要从根源上消除这些疾病，那么如何处理粪便、保护水源就成了绕不开的问题。印度塔拉维贫民窟占地仅约613公顷，却居住着约150万人，在这里1400人共用一个卫生间。而在非洲贫困地区，一个坑就可以成为厕所，小便的排水沟同样也是饮水沟，这个水源承受了当地居民所有的饮水、换洗、垃圾以及粪便。仅是比尔盖茨手中的那一罐人类粪便，就可能携带200万亿个轮状病毒、200亿个赫氏菌和10万个寄生虫卵。粪便中的血液还可能携带血源性病原体，包括艾滋病毒、乙肝病毒和丙肝病毒。于是比尔盖茨决定建造这样一种完美厕所，这种厕所不需要水、电力，也不需要复杂的下水道、化粪池，却能够有效处理粪便，消灭病原体，得到能源。这种厕所最关键的是还得便宜，每天花费少于5美分，大约3毛钱人民币。那么问题来了，这么完美的厕所怎么做呢？比尔盖茨和他的基金会花了7年时间，捐了2亿美元，资助大学、办博览会、四处宣讲，掀起了一场厕所革命。你能想到的厕所，你完全想不到的厕所都造了出来。一种厕所可以利用太阳能将粪便转化为肥料和氧气，另外一种厕所则是用厌氧细菌吃掉粪便，再用纳米膜过滤。这种厕所已经在美国、印度、南非测试使用。还有的厕所可以用气味阻隔器封闭粪便，免水冲厕，用深度氧化处理粪便，用高温高压处理和分离粪便，甚至通过燃烧处理粪便。哪怕这种完美厕所和火星计划一样遥遥无期，哪怕有人说比尔盖茨是在异想天开，比尔盖茨依然非常乐观。比尔盖茨还联合一家生物能源科技公司研发出了一种粪便污水处理器。这个处理器先是蒸馏粪便污水，把粪便污水分成了干、湿2个部分。干的粪便污水可以燃烧，产生蒸汽，用来发电，给自己供电。湿的部分直接变成了蒸汽，通过净水系统转化成了饮用水。如今，欧姆尼处理器已经在达卡尔试验，能够处理城市1/3的粪便污水。比尔盖茨也亲自喝过粪便转化出来的饮用水。跟屎较真，比尔盖茨是认真的。比尔盖茨就是这样一个人，他不满足于撒钱，他想要完成那些几乎不可能完成的任务。 What is your worst fear? I don't want my brain to stop working. 比尔盖茨想要消灭脊髓灰质炎，今天脊髓灰质炎还在3个国家流行。在尼日利亚，盖茨基金会就利用卫星来处理数据，观测人口变动，精确广泛的在尼日利亚地区为人们接种脊髓灰质炎疫苗。比尔盖茨想要消灭疟疾，2018年全球估计有40.5万人死于疟疾，于是盖茨基金会投钱资助生物公司合作开发特殊的雄蚊，与雌蚊交配切断繁衍，致力于在全球消灭疟疾。比尔盖茨希望人类社会每一次都能抵御住大流行病的来袭，于是他早在5年前就预言 If anything kills over 10 million people in the next few decades, it's most likely to be a highly infectious virus rather than a war. 如今盖茨基金会的全球项目超过25个，每一个项目都是雄心壮志。比尔盖茨毫无疑问是被低估的，他是世界上最富有的人之一，但也是我们这个时代真正有远见的人。他不是在兜售一罐屎，他是在思考人类的命运。欢迎在微信、B 站、微博、抖音、快手、西瓜视频搜索浪潮工作室，关注我们。我们下期节目见。